虽然不是晚上，也不是酒吧，但魏婴一个人过来，午饭都没吃，他在这守着也不算过分。看到魏婴出来他就走，这一等就是半个小时。蓝忘机根本不觉得饿，只要一想到一会儿还能看到魏婴，他就按捺不住上扬的嘴角。他的3个室友也都是学霸，其中有一个高中就谈了女朋友，还有一个听说最近也要谈恋爱了，另外一个是个瘦瘦小小的男生，还很白。另外2个室友总是会在寝室里跟他闹，捏脸拍屁股的，蓝忘机是从未参与。不过，自从蓝忘机意识到自己可以喜欢魏婴以后，在寝室里也会不自觉地留意室友们聊恋爱这种话题了，甚至晚上还会梦到魏婴，但梦里也是清清白白的，只不过不会和现实中一样对自己没个好脾气。魏无羡是冲出来的，身后还跟着几个人，干他丫的，多管闲事！别看蓝忘机木讷，这会儿却瞬间看出这些人是奔着魏婴来的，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冲过去挡在魏无羡的身后，试图拦住他们。又来一个，今天多管闲事的竟然还凑上一双了，他俩一伙的。就这样，蓝忘机被4个人撂倒了，双手抱住了头挨着揍。魏无羡见没人追他了，扭头一看，发现那帮人正围着一个人狠踢着。其实他今天到这的目的已经达成了，可他认出了蓝忘机的那双鞋，在这个学校里里外外恐怕都找不到第2个穿这双鞋的人。他怎么在这？原本都已经脱身的魏无羡又折了回来，冲过去直接逮住其中一个人猛揍。他刚才在台球厅里就看出来了，这个人算是他们的老大。就蓝忘机挨揍这样，魏无羡就知道只能是自己一个人战斗了。可他一个人怎么可能打得过这么多人，还是个脆皮大学生，所以只能是挑其中的头目揍，揍狠了还能让蓝忘机少挨2脚。果不其然，见他们老大挨揍，所有人都转移目标了，但却并没有像魏无羡想象中的那样有擒贼先擒王的效果，只是将火力引导了自己的身上。魏无羡虽然没耐像蓝忘机那样被撂倒，但也少不了挨打。蓝忘机一看他们揍魏无羡，便站起来再次冲了过去，倒是跟刚刚蜷缩在地上被揍不一样了，试图护着魏无羡，但对方人太多了，蓝忘机只是能保证魏无羡比他少挨点揍，他甚至都想将魏无羡按倒算了，自己撑在魏婴的身上，这样挨揍的就只是他一个人了。刚才分明都跑掉了，为什么还要回来？是因为他吗？都这个时候了，蓝忘机还有闲心想这个，还真是恋爱脑一把好手。都别动！警察！不知道具体是谁报的警，反正他们所有人都被带到了公安局。蓝忘机鼻青脸肿的，却还在盯着魏无羡看。魏无羡脑袋往后一靠，仰头看着棚顶，脑袋昏昏沉沉的。打架的时候激素上升，还没觉得多疼，这会儿停下来才发觉浑身都疼。一想到蓝忘机挨的揍更多，他就忽然扭头看他，刚好对上了蓝忘机的视线。下一秒，蓝忘机竟然扯着嘴角对他笑，配上他现在这个造型，简直就傻里傻气的滑稽。怎么会有这么蠢的人？你为什么在那？蓝忘机一时语塞，嘴巴紧闭好一会儿也没敢回答。魏无羡瞬间懂了，你跟踪我。话音刚落，蓝忘机一个劲儿地摇头，他脑袋本来就被揍得严重，这会儿一晃更是不舒服。魏无羡吼了句：“别摇头。”那边的警察大声咳嗽了一下，提醒道：“这里是警察局，不许交头接耳，不许大声喧哗，所有人都把嘴闭上。”魏无羡不怕这个，就在他被带上警车的时候就想着，也行，把事闹这么大，他老子能被气个半死也算赚了。没一会儿，所有人就在警察的带领下分别去了审讯室。为了防止他们串口供，始终都有人盯着他们，不让他们有任何交流。你转过去。蓝忘机被迫扭头，不能再看魏无羡了。魏无羡叫了声警察叔叔，装乖道：“我俩是 B 大的学生，伤得很严重，应该先去医院检查。”
，B 大的学生当然会有一定的滤镜，况且警察赶到现场的时候，的确是他们俩在挨揍。可还不等那个警察发话，就有领导过来了，语气很冷。B 大的学生打架就不是好学生。那么乱的台球厅，你为什么要进？原来是调了监控看过了，正在质问魏无羡，蓝忘机当即就忍不住又看了过去。魏无羡舌头顶过腮，没了上一秒的假乖。这样说来，蓝忘机算是被他连累了。如若不然，这会儿的蓝忘机一定是在公安医院，而不是顶着一身的伤蹲在这。魏无羡在心里骂着，他倒不是心疼蓝忘机，而是蓝忘机太蠢了，替他挡着被揍成这样，还是个学霸，万一检查治疗不及时，脑袋坏掉了怎么办？下一秒，魏无羡不蹲着了，直接站了起来，掏出手机就给那川熟悉的未备注的号码拨了过去。谁让你打电话的？打架了不应该找监护人吗？你是成年人了。错了，我还没成年。就在此时，电话接通了，魏无羡冷漠地说了句：我在学校最近的派出所，快点过来，警察不让我去医院，要死了。嘿，你这孩子！魏无羡啪的一下挂断了，再次与蓝忘机对视，又不情不愿地蹲了回去。魏无羡的父亲人都已经到警察局门外了，还是不相信魏无羡真的犯了什么事，总觉得是这小子故意其他的。他800年不来这个城市一次，刚来一回就叫他来警局捞人，不是故意给他找不痛快是什么？况且魏无羡这么多年就喜欢给他找不痛快。直到他看到了脸上带伤的魏无羡，眼神一顿。看到他老子来了，魏无羡就知道事情很好解决了，再次看向蓝忘机，发现对方还在看自己，直接翻了个白眼，这土包子怎么跟个痴汉似的？也对，跟踪不也是痴汉行为？若是蓝忘机再老个10岁20岁的，魏无羡应该会第一时间报警。没一会儿，他老子要带他去医院，但却没有带上蓝忘机的意思，魏无羡当即就不干了，他是因为我才挨揍的。然后扭头对刚才凶他们的领导说，警察叔叔，监控您也看了，他根本没进台球厅，好学生也不能去医院先检查一下身体了。他是跟着你去的。言外之意，谁知道你们是不是事先串通好的？得破案了，蓝忘机还就是跟踪他。其实刚才魏无羡就已经认定是蓝忘机跟踪他了，这会儿更是锤得死死的。他看到蓝忘机眼神里的逃避，但却还是忍不住想看他。其实这种眼神看起来脑子不像是灵光的模样。魏无羡继续输出，他是高考状元，脑子坏了，国家就少了一个栋梁，培养一个，行了。被父亲叫停，若不是为了带上蓝忘机，魏无羡这会儿坚决不会听话，任凭被他老子打断。